他叫索罗，照片中的他已经11岁了，但依旧像个孩子般和一只猎狗奔跑打闹。这期给大家带来的故事来自牛肉外交家索罗，因素材有限，部分画面会用其他的代替。2005年7月，一头相当伟大的母狮在马拉马拉西南方向的 Ximpolapala 岩石区产下了4名幼崽，他们的父亲是烈焰兄弟中的八面。4个小家伙从小就异常的调皮，每天瞎晃悠，重复着被老妈叼回来的步骤。看起来其乐融融的画面，却在几周后发生了改变。因父辈与另一方向的罗拉克斯特联盟发生冲突，扎拉拉狮群被5名年轻的雄狮入侵了。混乱中，母狮带着年幼的儿子逃离了战场，并在之后的日子陆续和其他逃亡的母狮幼崽们会合，但依旧东躲西藏。他们没有办法，因为被陌生雄狮发现，狮群中的幼崽没有活下去的可能。2005年底，流亡的母狮们再一次狩猎后，大批猎狗循着血腥味赶了过来。双方争斗中，主角的老妈不幸尾部被重创，或许是因为疼痛难忍，她将自己的尾巴生生咬断。从此，人们便开始称呼她为 tailless female， 中译为无尾母狮。本就情况异常艰难的狮群，在罗拉克斯特的攻击下丧生了多名幼崽。幸亏不久后，狮群遇到了众多逃亡母狮，他们凑成了一个新的大家庭，并吸引到了一位流浪雄狮为他们遮风挡雨。此时伦多洛兹将他们依旧称呼为查拉拉狮群，而那头流浪雄狮在母狮们的反抗下也没有杀害狮群中的幼崽。开心的人们将洛奇这个富有特殊意义的名字赠予了他。本以为情况会逐渐好转的狮群，却在2007年初发生了改变，他们再次的被入侵了。6头年轻雄狮以无可匹敌的力量向他们展开了攻击。狮王洛奇虽然已经奋力搏杀，但依旧不敌身亡。幸运的是，无尾再一次带着他的儿子逃出了升天，他们流浪到萨比森东部，直到2008年，因被此时冉冉升起的萨比森王者们发现，老无尾选择了臣服，而2岁多的儿子则独自向南逃亡。人们将这个倒霉蛋称呼为 Solo， 誉为孤独者。2008年3月，本以为南下的小索罗，或许是因为其他原因，使得他返回了老妈的周围。此时的老无尾虽然刚为新的狮群首领格拉拉里克产下了1名幼崽，但仍然记得他快3岁的儿子索罗。他卖力地想将索罗介绍给狮群的成员，为此不惜与狮群首领老恩发生直接冲突。虽然雄狮不会对刚产崽的母狮全力而为，但他依旧被打得遍体鳞伤。每当这时，索罗的姐姐们便会为索罗及无尾提供食物和安全的环境养伤。2008年下旬，已经3岁多的小索罗在没有被老妈驱逐的情况下，居然尝试出走了。他独自溜到萨比森中部的大象平原营地附近，看得出这时的他已经是个英俊的小伙子了。因此时的萨比森中西部没有流浪雄狮，异常安全。小索罗高兴坏了，他把这里当成了他的新家。虽然时常会被其他动物欺负，但无疑他是安全的。美好的时光总是过得非常的快。2008年下旬，人们发现了2头雄狮抵达大象平原营地周围，小索罗也敏锐地发现了，他认出了是谁，他吓坏了。虽然对方没有理会他，但他还是拼命地向南逃亡。2009年2月，移动到马拉马拉南部的小索罗被此地的斯巴达狮群发现了。命运的齿轮就是这么的神奇，多年前相同的一幕再次上演了。此时的斯巴达狮群只有3只母狮，且共同养育着9名幼崽。捕猎过程中急需一个帮手，而老罗最后一个兄弟在2007年6月被鳄鱼猎杀。对于一个控制着2个狮群的毒狮王而言，为了稳定统治，必须寻找一个帮手，所以让索罗加入斯巴达，显然是一件看起来很不错的事情。于是老罗不仅没有对他展开驱逐，反而对他表达了善意。就这样，小索罗莫名其妙地加入了斯巴达狮群，并跟随仇敌老罗，每天学习捕猎技巧。这大概是他这一生最开心的时刻了。这一时期的小索罗也因频繁偷窃拍摄车辆的物品，而被当地人取名为伦多洛兹的艺术家。当然，人们对他是寄予厚望的，因为此时斯巴达狮群的情况和多年前一样，同样的流浪小雄狮加入，同样的一众略小的雄性后代，并且同样的东面有敌人。2009年4月8日，占据东部的雄狮兄弟第一次南下入侵了老罗，他俩在马拉马拉以西的位置抓住了斯巴达的10几名成员。在这过程中，
斯巴达的2头亚成年陆续被杀，其余狮群则分散逃亡。小索罗便是在此刻展现出了惊人的天赋，所有狮子都被护林员追踪到了去向，只有他没有音讯。2009年5月7日，此时的老罗放弃了冥河狮群，带着斯巴达狮群向着更南方流亡。战胜方则带着部分冥河母狮返回了东部，而我们的小索罗正要被工作人员认定失踪死亡时，他却神奇的出现了，并一脸严肃地盯着狮群良久才选择归队。2009年6月底，清除了土伦及曼也拉提2大联盟威胁的东部兄弟第2次南下掠夺战利品，他们在马拉的中部位置撞见了小索罗，于是不知是被追杀，还是小索罗英勇无畏，引走强敌，给老罗争取转移狮群幼崽时间。总之，3只狮子竟然在之后的1个多月，横穿了整个萨比森，从萨比森的南面一路狂奔至萨比森的最北部。所幸因其他狮子的干扰，小索罗逃出了升天。他在稍作休整后，便悠闲地向南移动。殊不知，5头年轻的雄狮也悄悄尾随他一路南下了。2009年9月底，返回斯巴达狮群的小索罗还没来得及喘口气，便发现老罗率先向着他归来的方向扑去。在小规模冲突下，虽然对方撤退，但老罗却负伤了，这不是一个好的信号。果然，2个月后，东部被正式命名为莫瓦斯联盟的2兄弟第3次南下入侵了。老罗带伤迎战，他已经教会了小索罗如何狩猎，教会了如何躲避危险，现在他要教他如何与敌人正面搏杀。但很不幸的是，2010年1月1日，被莫瓦斯重伤且高龄的老罗被工作人员执行了安乐死。此时的斯巴达狮群只能依靠索罗带队与莫瓦斯兄弟周旋，他带着老幼妇孺们东躲西藏，甚至比老罗带队时更为出色。期间狮群常常不劳而获，多次抢夺其他食肉动物的猎物。2010年一整年，索罗都带领小分队们逃过一次又一次的各方雄狮追杀，除了不愿接纳冥河小分队外，没有任何值得诟病的地方。直到2010年12月22日，4名保卫者雄狮突然出现，攻击了斯巴达狮群。索罗没有一丝犹豫，在没有反抗的情况下便离去了。狮群大部分成员沦为了保卫者的附庸，只有老罗的2个儿子跟住了索罗的脚步，3头狮子便开始了流浪生涯。流浪之初，已经5岁多的索罗令人表现得异常失望，他并没有如之前在狮群中时积极狩猎，反而宁愿饿到没力气，等着老罗的2个儿子半尾与克莱欧去捕猎。但等2兄弟捕猎归来，他却又有了揍半尾的力气，优先享用。这时候的半尾已经感染了牛结核，并且病情严重。这样的情况持续了5个月，直到2011年5月，在半尾的一次掉队后，索罗没有返回寻找，而是原地等待。但很明显，半尾已经再也不可能跟上他们的脚步了。这个被狮迷称为男版无尾的小家伙，没有创造出奇迹。2011年8月，刚失去半尾的索罗与克莱欧，又在萨比森南部收留了一位严重视力障碍的小弟。新的小弟因眼疾被母系狮群抛弃了。3头狮子就在到处瞎晃的情况下度过了2年。期间，索罗因生理发育成熟，开始频繁偷溜进塞拉提狮群领地，找落单的母狮恩爱。2013年8月，联盟中的克莱欧终于忍受不了每天流浪的生活，他迫切地想证明自己，于是朝着附近的毒狮王老 K 强势咆哮。而索罗并没有做出与克莱欧一样的举动，相反，他头也不回地走了。克莱欧见状只得跟随，只留下眼疾的小弟瞎子在那依旧咆哮。几日后，这个倒霉蛋被宣告失踪。